Yummy！ 缤纷假日二。过年越来越没有年味了。年味是甜的还是咸的呀？是辣的。小七，年味来了！啊呜！哇！年兽！年兽来了！年兽来了！哇！小七，你来追我呀！好大的红包啊！谢谢小七，那我要送你什么礼物呀？有心就好了。有心？哎！哇！我向你奔赴未来，你正是星辰。哇！你看我这个像不像金元宝？不像。那我跟你变个真的吧。嘿嘿嘿，残废。嘿嘿，买汤圆，买汤圆，小姐的汤圆是圆又圆。奶龙，你不会又想吃汤圆了吧？讨厌，这都被你知道了。猜灯谜赢汤圆。这也太简单了吧，一加一等于二，我聪明吧？这是猜字谜，不是算术题。哦，小七是王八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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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最怕的你输，靠在怀里，呜呼，意气风的幸福不可能被代替，付出所有为你驻足，只想和你独处。Yeah， 快带你听起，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哦。